还是大山这里看着舒服，现在挺漂亮的，房子做的挺好。哎呀，现在没有人说不好看了吧？我的天呐，公屏上面好多人打，太丑了，太丑了。真的，我假装一点都不在意，但是我心里真的好心疼，我心里真的好难受，丑死了，好丑。老是这样打公屏里，老是特别影响心情，但是我还是得假装心情很好的样子。我现在23岁了，23岁了，现在好看，对吧？一开始不好看，因为还没有做出来。现在你看，现在的做出来了，更好看，比现在。不是说到一定的年龄了就必须生孩子，自己都准备好了再生嘛，自己各方面都准备好，经济上面都准备好，时间准备好，工作安排好的之后再要小孩。现在急什么？不着急了，回中国再要。现在这里的医疗条件不好，20叫20换一个跟no， 怎么不能这样说？不能这么说，年，看杨博那边网考，杨博在后门呐。对，杨博在后门呐。杨博在后面，房子盖好。对的呀，生孩子容易，养孩子可不容易。我们现在呢要工作，以后再生小孩。生小孩了，真的去哪里都不方便了，哥姐们。我现在的想法就是，如果我生小孩了的话，我就10个月大肚子，然后大他其实可能去外面不带我去了。所以看，如果我好愿你去外面带我吗？我们现在是风沙里，我们现在是在风沙里。看到天黑了，我们这里没有黑，给你们看看天气还亮亮的。来过中国吗？来过云南，来过西双版纳。和我结婚意义就过日子呀，所以说不生孩子就没有意义呀。怎么说话的呢？我也没有说一辈子不生小孩。怎么这么说话？不是我不生小孩，哥姐们，这个话题我只说一次就过了。不是我不生小孩，大山的意见就是回中国再要小孩，这也不是我的，大山说的，我是认同他的想法。你们以为是我不想生小孩吗？不要，我们不说了，哥姐们，好看多了，你现在真的好看多了。有嫁给非洲吗？目前我没有知道的，目前我没有，就是嫁给非洲的没有。没有，但是我身边没有我们身边没有哦。2027可以结婚哦，2027。2个线也挺好看的，2个线，漂漂亮亮，好看，档次出来了，是不是？这档次就出来了。棉气板在那里哦，你离个旁边那里就是棉气板。对。25个。下班吃饭，哇，大家吃饭那么快了，我们这里还没有吃饭哦。我们这里慢1个小时，有时候7点吃饭，有时候8点吃饭，也有，看情况。棉气板是25个，对，马上出来了。啊，你闺蜜就这个，哥，我看你这个点击也不缺。闺蜜的有对象了哦，而且做介绍不好，在我们这里。棉气板没装吗？门板是吧？门板没装吗？没有，还没有装。东北现在全黑了，我们这里没有，我们这里还早呢。我们这里时间现在才5点钟，大家那里6点了。又卡了是吗？你是不是去里面了？我就他在那这里，平时就不卡呀。平常就不卡，对，今天不卡情况。现在台风又来了，我们这边没有。6、7号可能会来，但是我们6、7天可能不一定。快把你勾搭丝的方法分享出来。我的方法就主打一个高冷，主打一个高冷。当时我认识他的时候，我太高冷了，我都对他爱答不理的。我天哪，我要的狗，爱答不理。所以的话，他就喜欢我这种高冷范儿，就喜欢那种得不到的那种感觉，越得不到，他越想得到，越追越勾搭我。我没有追他，老婆不可以。我确实觉得他人不错，我内心是这么想的，但是我去行动就是去追他干嘛，我没有追他，这是他的谎言，他这是吹的，就是我确实是觉得他人不错吧，应该人不错，但是我也没有说就是去追他，没有追他，怎么了？怎么我了？但是真的他很高冷的样子。谁先给谁表白的？我没有给你表白。我呢？
我也没给你表白。那怎么回事？怎么在一起的？跟我表白吧。现在给你表白吧。那你现在跟我表白吧。给你表白。现在这么多人怎么给你表？晚上表白，现在表不了。这个因为我为什么不表吧？因为现在目前我们身边有2个单身的，我怕他们学去了。你看李哥，他们学，还有小庞，他们都单身，他万一偷学我的技巧，对不对？你跟我表白，拿着我的去泡妞，就像你现在还没有追到我，然后想追到我的感觉，你是？我想要你，怎么？我喜欢你，可以吗？你不要嘛你？就是喜欢你吗？想让你做老婆，就这么简单，霸气，可以吧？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就这样啊！这个是。你这个是敷衍，敷衍。李哥表过白吗？我表什么了？你没表过白吗？没表过。没表过，李哥都是被别人表。他是喜欢霸道总裁，我就是霸道总裁，很明显。来个壁咚，如果真不直播的话，真来个壁咚了。条件在哪？李哥吃狗粮，那倒不会，我们就是开玩笑，也不是真的，真的。给我壁咚上，给你壁咚，给你壁咚。壁咚吗？壁咚。壁咚。壁咚你。怎么壁咚？你一看我眼睛，你看我，你不要笑，你不要笑，知道吗？壁咚我。你不要笑，你不要拿手机对我，喂，我要壁咚你，不是壁咚手机啊。什么是壁咚？壁咚就是这样壁咚。这样壁咚。你在这里。来，你拿当成手机，哎，手机就是我，来吧，来吧。不，我拿着手机怎么壁咚？万一刹不住车了，万一怎么办？进行到下一步了，万一车速够快，今晚再和李姐，今晚不一定。你不好玩儿。以为是我家的狗，不是？不是阿石家的狗，一模长得一样的。那以后生孩子都不是我家的狗了。开收尾直播，这啤酒，李哥今天晚上继续连线。对，直男。这驼背了，不要驼背。阿石说你不会花言巧语，忙哪有空给他花言巧语？我是搞事业的人。搞事业，你搞事业，你从不陪我，你搞事业。我搞事业的人，我男人，我心怀天下，不被儿女情长所左右，知道吧？哦。狗咋了？狗没有咋，狗回来了。李哥钱包很厚的。厚得很。对，李哥实力雄厚。每天的装作自己很忙的样子。不是装着自己很忙的样子，就是我忙，怎么是装着自己很忙呢？这是阿石家的狗。昨天晚上没忙呀，没干啥，也没剪视频，不都陪你了吗？这个背影墙上层以后用时间长了会积灰。陪我什么？陪我吃个饭都是自己看手机，嘴不说话。你看你的，我看我的呀，对不对？反正好无聊呀！你不要老看着，我们吃饭要好好吃饭。你干啥的都盯着手机看。你剪视频也盯着手机看，你直播也盯着手机看，你吃饭也盯着手机看，你好像睡觉也盯着手机看，那我盯着谁看？你这样好敷衍。你吃饭的时候要放手机。你不是也看了吗？要放手机，然后你不是也刷狗血泰剧了吗？那你刷狗血泰剧我干啥？我不看。我们一起放下手机聊聊天。你本来剪视频就很忙了，吃饭的时候要放手机，你怎么不放？我放了呀。你放了怎么看泰剧了？我没看。怎么没看？昨天刚看了。我没有放呀。看阿斯。哎，你看你的手机这样子，感觉你好像一点都对我没有感情的样子。他叫你晚上买火腿肠，什么火腿肠？放下手机谈谈人生理想。对，不是他也看手机，我也看手机，知道吗？没有看手机哦，昨天。好看多了吗？大家觉得般配了吗？觉得线条和灯盒般配了吗？般配的扣个1，哥哥们，可以了吧？是不是可以了？灯都没有装上，哥姐姐们。可以了吧？好看了吗？100块钱，国内。哦，这个200多，是在万象买的。好看了，真的好看了，真的是显得不那么单调了。所以说装修要看整体。对，要看最后的效果。不能看干着就说这垃圾啊，不能这么说，还没干完呢，对不对？柱子做酒柜。哦。柱子到时候会做酒柜的，现在50多，明天做酒柜是吧？对。然后后天做那个，明天做酒柜、电视柜，然后是做吊顶，再做完这两个做吊顶，然后整体的效果就出来了。那个整个的就是大致的整体效果出来。
对。然后衣柜和荷叶来了，把门再一装。对。门装再做。再到时候再搞灯，争取19号让他们装酒店。19号为什么装水电？19号是什么日子吗？不是，我们不知道21号到期，19号必须得撤。26号到期。21号。你不是办的工作签？我都是1年的呀，我这1年都不用搞。哦，窗户包边包不了。对，是的。开灯，他是开灯，大家说让你开灯，对着这里照啊，对着这个走道。叫李哥下班了，天都黑了，我们这边太阳还没落山呢，也差不多了，也快落山了。这狗啊！李哥穿的黑丝，对，背景墙也打一圈，背景墙也打一圈线条，也能好看。背景墙怎么打呀？没听懂。他说的是这个大拇。这里做柜子，这里不做。这样的话，你做的话就太复杂了。对，不要搞得太复杂了。对的。不是，到时候我把那里面框子做起来，看就好看了。对。现在框子没做，感觉少一点。这个房子就像稚气的少女，不要挨电，不要放在那上面。有那个支架放在地上。支架那个上面不是有支架吗？我刚才我放它有一点会这样走哎。拧一下螺丝也可以，好看。背景灯简单，背景灯调灯当中调就可以了。灯买了，装起来，马上也快装了，哥们，马上也快装了，不着急，是很不开心。洗了呀，昨天洗了，不仅洗澡还洗衣服，拧一下，用钳子拧一下，找个钳子。是不是作秀？没有，找个钳子拧一下，找个你钳子。不是它坏了，不是被钳子拧。就是它坏了呀，就它松，它紧了的话，你还能搬动吗？肯定就是它的原因。你拧，你没有拧紧，你得用钳子。钳子拧一下，找钳。可以带你混混吗？带你混混，宝哥，你都叫哥了，我咋带你混？我都不是哥。到月底可以弄完了吧？可以。看柱子，这个柱子吗？大姐夫回来了。大姐夫这么快回来了？没有，我们这边还大太阳呢。这边还有大太阳呢。李哥很棒。没有，杨波在后面搞后面的台阶呢，你有时间说，我不是拿着手机了吗？看一下免气板，就在那边卡，但是不要去，那边卡。对，今天网络很卡。可以了吗？不可以。来，我弄来。我说它坏了，跟你这个没有关系。我弄一下，拿着手机。做不好打脸。螺丝它不会卡了。这不好了。那你放它就会倒呀，这里不卡，那边就卡。这个得用6角更好。那你2年没有一天不卡在这里吗？对，杨博在后门那边就玩卡，所以不能带大家去看。中国更卡，为什么？中国不应该不卡才对吗？中国不卡吧，应该我觉得啊，中国毕竟那么大那么漂亮。有的地方也卡，我们平常看别人直播，有的时候也卡，不知道为啥。别卡。哥哥姐们，我们房间就是左手，就是李哥的前面那个房间，我们是房间。拐角那个房间是我们的，李哥占的那个房间应该是到时候2姐住这个房间。客厅也走一圈嘛，已经走了，但是应该要走第2圈。我们知道吧，阿九哥。现在这里不卡，现在这里玩卡玩好，去那边就玩卡，所以我们就不能去。门口的柱子粉了一半了，一定要这样吗？那必须的呀，那当然的呀。那柱子又不合适了，还没有开始粉哦，粉了一点点。2个大门的柱子都是这样。不是45度。这房子在老挝是天花板，在村里是天花板，那是的，在村里必须是天花板。柱子旁边做个主柜，就是住这里主柜，这里要做主柜。你不休息被你说服了，我不是说服你，我说的是不要买沙发了，直接买大餐桌，就是要买沙发，买大餐桌，从厨房做饭搬过来这里吃，那有点吃饭去厨房里吃就好了。木沙发比沙发还贵那个，木沙发的意思就是木头的那种凳子，那种桌子吧？你说的是在老挝风山里呀？你们上是中国的吗？应该是吧。窗套里桌上就更好看。窗户边边嘛？你觉得你说的是那不做了？对，棉线板拉回来了。大山的后面那里就是棉线板。你们又不缺木材，我们不缺木材，但是
我们自己做的那种桌子的话，也不是特别好看。我们摆在客厅，当然是要有沙发，而且我家人也从来没有见过沙发，哥哥姐们，而且沙发也坐起来比较舒服，真的比那个木头的那种凳子放在这里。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就是老挝酒店，老挝人的酒店开了一大木头的那种，哦，好好看，亮的那种凳子桌子，感觉坐得很不舒服，但是它是确实漂亮。但是沙发的呢，它坐起来很舒服，每个人都喜欢坐，不用好不好看，坐起来舒服，这是最重要的了。出汗多对沙发不好哈，出汗多对沙发不好，我人出汗。为什么对沙发不好？珍贵不好看，好看，我觉得。对，我们在蒙塞住过一家老挝的酒店，他家的装修风格就是那种很漂亮，很好看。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还有视频，哥姐们，真的很漂亮的。我有视频，但是那个真的很贵，东西很贵。但是我也，如果问我要那种吧，我也不要。它好看，但是它不太实用。你给你们看一下装修的这个凳子，哥姐们看起来就很漂亮，但是它是摆在这里，但是它确实不太实用。它坐的屁股长呀，太硬了那种凳子。这是一家酒店的装修，老挝这种样子的。这个凳子也很好看，我觉得这个楼梯也很好看。对，这种很贵的，中国没人要。这个凳子好看了，我觉得啊，但是它不实用。桌子，这个凳子，桌子，嘿嘿。这个凳子很贵吧？这个东西。好看吧？红木。李哥这里是不堵了，对吧？我们这里是不堵了，直接拐过来。我们这里也不用这种，不好看，不实用，不太实用。拐过来可以。沙发是北方的家具。李哥这是做转角吧台，不是，这里做一个酒柜，不是吧台，搞个花梨木。中国很贵，这种线条在中国应该也不便宜。这种线条，这种实木板。儿子，帮我倒杯水喝喝，行吗？倒点36度5的，高的低的都不行。什么？做饭？大姐不是在做饭吗？什么椅子？什么？大姐不是在做饭吗？是，我看给我上次那个。对，大姐不是在做饭吗？大姐在做饭，但是我只是看一下她做的怎么。对，没有大姐我的房间。有她的房间干啥？她出嫁了，她嫁出去了，为什么要有她的房间？不需要有她的房间。再说有住的就行了，还要专门给她搞个房间，没有必要。换个卖吧，我买了还没到呢。现在有地方给她住已经很不错了，不需要7个房间，想住哪个就住哪个，已经很好了，没有必要再给她搞一个单独的房间了。她随便可以住。昨天大人说老奸巨猾，儿子都生气了，没有，他都不知道什么意思，怎么生气呢？麦有时候听不清楚，对。可能是之前进水淋的原因，可能我明显是败笔。对，哪来的7个房间？厨房里面也是新房子呀，也是新盖的呀，它也是2个房间，总共7个了，就是随便住嘛，就这么多人，反正是你肯定是住不完，还剩一个最后，所以说这个倒不用担心，这个倒不用担心，肯定是有地方住，肯定是有地方住的。大姐夫好意思再整了。那个这里都要围起来吗？对，都要围起来，全部从这边到这边，